的距离从此变得亲密。我开始问你，你跟我，真让我哥跟玲玲解答呀？操心你自己。你的斯诺克是毛东教的，水平还可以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哦，你跟我练的话，自己训练会不会影响？不会的，我会和你哥还有江阳站对切磋，放心吧。行，反正呢你自己把握，你有思想，压力比我大。姑娘，看我。开球吧。来吧，负个重。能打几种？我算了一下，大概6种吧，但是也不一定全都成功入袋，这对金主度要求太高了。差不多了，一会儿还有欢迎宴，大家回去休息一下，洗个澡，别迟到了。走吧，给你看个东西。他们说，如果看到最美的落日和星辰，记忆里要标注上某某时分。他们说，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Oh yes, I know。我以为在过去的记忆里，少有什么值得被标记。时过境迁，不用刻意忘记。人生潦草，选择无效，努力太渺小，都不可靠。老师交代，你这个打给谁看过？没人看过，专门练给你的。我的节奏和情绪，看世界的眼神变得无比认真，直到我在学琴时分拥抱你。与爱无关的一切不是我生命的成分，我和你的距离从此
始吻你。